做饭、洗衣、倒垃圾、会园艺，还能剪发、能陪散步。当你老了呀，每天为你完成这些事的不再是子女、伴侣、护工，而是机器人，你会心动吗？这是2012年上映的一部科幻电影，叫做《机器人与 Frank》当中出现的场景，而影片第一次把机器人养老的概念搬上了屏幕。而不久前呢，随着一场长护险与养老科创企业面对面的交流活动，在上海张江机器人谷举行。那当年看似是遥不可及的场景，在12年之后的今天是照进了现实。我是同农人形机器人，单手有6个自由度和摄关节，能够做到精细抓握。这台人形机器人拥有高度仿生的躯干构型和拟人化的运动控制，具备快速行走、稳健上下坡等功能。而它不仅可以模仿人类的外观和行为，还能在心理和情感层面给予支持。大开眼界，使我们这个养老服务企业能够了解到目前最新的一些科技产品。这几年，随着人工智能的快速发展，越来越多的高科技产品进入医院和康复中心，但是对于很多养老服务机构来说，依然停留在听说层面。像康复这一类的一些治疗，它不再是一个就是只是在3甲医院或者说一些综合医院才能进行的，更多的是应该下沉到社区，下沉到家庭。机器人养老真的可以实现吗？距离那一天，我们到底还要等待多久？相关的话题呢，今天我们演播室请到了上海生花智慧医疗科技有限公司联合创始人杨维军，欢迎。同时呢，来到演播室的还有上海长三角区域养老服务中心的理事长冯建光，欢迎。你看刚才报道当中，我们说到了这个机器人啊，干家务的、做保姆的这个机器人，您也是从事养老机器人服务的。你们现在在开发的、研发的产品是这样的人形机器人吗？还是其他的设备？我们主要做的是机器人的一个大的一个平台，有各种各样的机器人，除了有这个桌面的，然后有地面的，同时呢还有这个物理的、康复的，我们甚至有这个美容的、理疗的，这些机器人都已经开始做出来了啊！您的意思是，其实你们可以有完成不同家务类型的机器人？对的，擦桌子的、炒菜的、扫地的，包括还有理发的，都可以分工对，因为在我们的这个理念来看呢，我们是认为未来这个机器人的这个发展，特别是养老这个领域的发展，它是分为3个阶段。一个阶段呢是分布式的这个机器人产品，第2个阶段呢是这个通用 AI 的这个包括人形机器人这样的这个多能的这个产品，然后第3个阶段可能甚至还会诞生这个私人定制的机器人。这个很有意思。对，我们先来问一下冯理事长，现在在养老的整个实践当中，有哪些部分您觉得完全可以用机器人来替代？围绕着老年人的服务啊，它会要分为2大类。第一类呢是跟老人生活的环境有关的，第二类呢是跟老年人的身体有关的，包括烧饭呀、环境打扫卫生啊，包括上下楼啊，这些呢都属于跟他的环境不友好引发的他的一个服务需求。这些现在很多，比如说现在上海老公房比较多，电梯房没有的也很多。那这个移位的过程之中，他可能是不是有机器人就可以把它上下楼方便一点？就是在您的想象当中，甚至未来机器人是可以帮老年人翻身的。对，这个是个挺难做的动作，是吗？这个尤其是长期卧床的这个老年人，如果晚上你不翻身的话，他很快褥疮就出来了。但是这个翻身的时候，你不可能让护工24小时不休息的，对吧？其实最好是一个长期值班的一个24小时在岗的一个机器人可以代替。对的。现在的很多护理床也加带了这种机器人的功能，就是每3个小时呢，它就帮老人自动翻一次身。那我觉得这也是按照杨总的说法，应该属于你们机器人的一种形态嘛。对，现在你们有研发出来？我们也有。冯理事长刚才提到的这个护理床，护理床其实我们现在已经把它做成机器人的一些功能了，它也可以来感知互动，也可以来决策执行这个功能。比如说在护理床旁边，我们有专门的这个康复机器人的这个手臂，帮助人在床上可以做这个护理的一些康复工作啊。然后我们还有护理的这个机器人，按摩、理疗，然后甚至大小便的这个处理，现在都是机器人呢可以实现的。我想问一下，像养老机构对机器人的这种系统设备，他们的兴趣大不大？越来越大，因为首先现在人工越来越缺嘛，从好的管理人员到服务人员，人力资源肯定将来是个大问题。那这里边比如说从办理入院手续开始，大量的人工，比如说在护理过程，因为一个养老院是一个1年365天24小时不休的一个服
服务场所。大概会有一个多大的缺口？而且这个未来这个缺口是会越来越大吗？那我们看上海的数据就好了。上海现在养老院住着10万老人，加上居家服务的36万老年人，现在整个上海在册的，就是根据我们的数据能够统计到的，现在也就8万护理员不到。按照实际在我们养老院护理员系统里边呢，只有6万6千人，而且人力资源现在成本越来越高，招人越来越难。对，其实对于养老群体来说，他恨不得有人是可以1对1始终可以在那边提供各种服务的。对的。但您说了，人力很缺乏，所以这个时候 AI， 这个时候机器人就可以派上用场。对的。还有包括有这种宠物型的机器人，目前我们也在做。就怎么理解？可以放在桌面上，可以这个跟人来逗乐。是吧？然后可以呢很有趣的这个跟你互动，做一些甚至可以做一些心理的一些疏导啊，跟你讲一些这个有趣的事情啊、笑话呀，就有点像情感陪护型的机器人。对。所以我们接下来再来讨论一下，除了像专业的养老机构之外，比如说普通人，他对于从事养老工作的机器人，他是一种什么样的反应和期待？我们一起来看报道。陪伴老人是养老问题中的一大关注点，即便是专业护工，也很难做到每时每刻提供无微不至的照护。在这方面，机器人具有先天优势。调查数据也说明了这一点。86.05%的受访者认为，智能机器人养老的优势在于能24小时陪伴，减轻身边人的压力。而58.14%的受访者则更看重智能机器人降低了人工成本。不过现阶段解决陪伴和节约人工成本并不能与提高养老质量划等号。近60%的受访者认为，机器人10年后才能实现基本养老需求，认为近2年能实现的受访者只占了20%。那刚才我们也在说啊，普通人对于这个养老机器人它是一种什么样的期待？我也想问一下，你们平时有没有做过这方面的观察或者研究？这个面向养老机构的机器人跟面向普通人家庭的机器人提供的服务应该有哪些不一样？我们针对于机构的，更多的是帮助机构来减轻护工、减轻这个劳动强度的，比如说有24小时来监护这个安全的这样的机器人。然后在家庭的呢，更多可能就是健康检测的。健康康复的，然后还有这个情感陪护的这方面的，还有生活服务的这几个方面的这些机器人，大家需求更多一些。我的理解呢，可能跟杨总的差别还是蛮大的。因为我觉得养老呢就是一种生活。我们想象一下，就是一对夫妻，就是纯老家庭啊，他的日常的生活的过程之中，第一个，比如说他早上可能去买菜，买米面粮油，他2斤装的。他拎着很轻松的，但是5斤装的他就拎不动。那有没有一款产品是能够让他从5斤装的产品能够很轻松的拎上楼？这是一个真实的生活需求。那如果有这样的产品，我相信他会用的。第二个，你比如说老年人他去洗衣服的时候，小件的衣服他没有问题的。但是重物，比如说床单、被罩、窗帘、羽绒服这样的大件，因为加上水以后它很重。他从洗衣机里拿出来，再把它挂上去的时候，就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我觉得这才是他真实生活场景，老年人真实生活场景里边的真实困难。我觉得刚才李尚说的这2个真实困难啊，真的我们听了都很感同身受。像这种真实场景的解决，有没有列入你们的研发计划？我们也在抓紧来这个收集相关的这些需求，这些需求会非常多、非常细。我问一个简单的技术问题，比如说像当我们了解到有这样的场景需要我们提供服务，然后你们开始进行技术研发，到最后可能会有成品出来，通常需要多长时间？一般大概在半年左右的时间吧。这个好像也比我想象的要快点，我以为要3-5年。对，不会。李尚都乐了。现在人形的这个发展也很快。我估计可能3年左右的时候，家里面可能就已经开始用上人形机器人了。我们以为养老机器人离我们很远，其实并不远。那再问一个问题，比如说这个养老机器人，现在刚您说了有4类啊，听上去好像我为了解决一类问题，我就会用一类机器人。未来比如说一个老人，他会不会家里有好多机器人？我觉得是有点复杂了。我觉得因为从业时间长的嘛，就是看到了太多的科技产品。因为有些现在还在市场上，有些不在了。刚才杨总讲的就是这4大类，我觉得离生活呢还是稍微远了一点。我们最希望的，可能老百姓最希望的是这个多机合一，
对，就是所有的功能它可以合成在一台机器上，我只要统一的发一些指令就好了。因为老人家可能最后图的也是方便啊。对，刚才我已经说到，就是第二个阶段，我们是希望通用的 AI 机器人能够多机合一、多功能合一。所以通用指的就这个意思。还会有一些这个区别，就是我们不能指望这个人形机器人未来替代人。就把人能干的活全干了。我们有一个设想就是我们未来的这些机器人呢，多功能合一，实际上它是拥有一个统一的大脑，这是我们会在这个方面去钻研的。就是除了机器人的这些形态和本体以外，其实我们养老机器人进家庭的最重要的一个，就是怎么样让机器人，包括这么多机器人都变得很聪明。对，能够根据需求来的切实际的一些交互，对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点，这是需要有数据训练的。问一个非常核心的话题，就是价格问题。您觉得，比如说一个家庭如果它有养老机器人，它价格什么样可能是能够被接受的？可能是在几千块钱到几万块钱这个区间。您说的几万块是不是指未来的人形机器人？对，就是多机合一的，什么功能都有的。是。然后不同的这个机器人它有不同的价钱，而且未来就算是通用的 AI 机器人人形产生进入家庭了以后，它应该根据它专门装的相应的这些大佬，专业的大佬功能不一样，收费不一样。说到这么多，我们也知道一个产业的发展，就包括养老机器人的发展，它也非常需要政府的扶持啊。那在不久前呢，随着上海印发《上海市推进养老科技创新发展行动方案》，AI 加机器人的养老模式也是越发的让人期待。方案特别强调 AI 技术突破，明确将重点推进生活辅助类、健康服务类、情感慰藉类等6类养老科技产品的研发，并提出到2027年，上海将初步建成养老科技创新与产业发展高地，年均服务老年人超过500万人次。那么规划面积是1.3平方公里。那么它分为2个区，一个是研发核心区和这个产业区。研发核心区呢，我们今年10月份就可以投入使用。实际上，养老机器人本身作为一种 AI 应用端落地方案，一直以来颇受关注。除了上海，长三角各地都在积极布局。近期获批的安徽省人形机器人产业创新中心表示，将围绕医疗、养老等重点领域需求，打造国内首创人形机器人研究基地。江苏则提出，到2027年，产业综合实力达到国际先进水平，机器人将在养老助残、医疗康复等领域实现广泛应用。整体而言，在政策支持和技术发展的背景下，智慧养老市场规模正在不断扩大。那我们刚才说了那么多养老机器人，它这个未来市场规模到底有多大？你们预估过？目前保守估计至少比新能源汽车这个市场规模要大很多。对，真的吗？怪不得您笑了，真的吗？因为我们老龄化这个程度越来越大，然后需求是越来越广泛的。养老的这个家庭的这个需求也是越来越多元化刚才说的是在家里面的，那还有旅居的呢，对，是吧？旅居呢也可能产生很多新的这个机器人的。那总的来说，投身这条赛道的企业多吗？还是蛮多的。对，是足够多了吗？不够，还不够。从总的来说从我们发现一个需求，从实验室有创意，一直到最后它能够被应用，大概需要克服哪些障碍？我们有很多这个 idea 都是来自于用户的一些需求，这点就特别需要政府能够撮合。比如说有一类产品，是能够符合市场的这个需求，根据市场需求已经设计出来了，那么我们要共同来做。现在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大家的信息是不对称的。科技企业呢想找到应用场景和市场化的需求，但是政府发现共性的行业需求以后，又找不到对应的企业。所以我觉得这样的面对面的机会呢，这种交流应该是越多越好。那这样呢，让政府更能够找到服务企业、产品企业，企业呢又能够根据现在行业的需求和现在实际的老百姓的需求，更能够注重研发、注重产品的生产、注重服务的提升。对，一定要经常做这样对接的工作，这样可以让我们从事养老机器人研发的企业机构，他们可以更快的缩短，比如说我了解调研市场、了解情况的这个过程。其实最核心的点还是在数据，专业的数据的整理和输出，然后包括语料集的整理，然后最后能够训练这个机器人，训练它的大模型，还包括一些专病专案的小模型，这些都需要数据。
共同来训练，训练完了以后他会变得非常聪明。理事长，您看，比如说，这个公司提出来说需要很多的这个数据，但是像提供数据这个，它并不是我们原来的传统的功能。现在的感觉呢，就是可能这个社会发展太快了，就是像我们这种，就是也算是业内资深从业，对，您在这个领域的好几十年了啊。然后就像刚才杨总说的很多术语，如果说我觉得我如果也还有点听不太懂的话。可能这个行业里很多人都听不懂。你说我们有数据吗？可能我脑海中的数据跟杨总理解的数据，汉字是一样的，但是可能内容还不太一样。那比如说杨总，当您说到数据的时候，您的数据是指什么呀？对，比如说他的身体指标，然后怎么样我能够让这个机器人变得更智能，然后了解他的这个身体指标，根据他的身体指标来做出相应的这个决策和执行反应。比如说就需要有人去一直记录，要去跟踪一个人或者一个人群，你才能总结出这些数据。对啊，但前提是先要有一个数据平台。就是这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尽早的去做。这部分目前呢，这个我了解的情况呢，政府实际上是已经大力这个在做这部分的工作了。包括大数据局，对，然后我们的这个数据中心，包括像协会也可以起到更多的这个帮忙整合、信息共享的作用。所以包括我们的主管部门也好，我们相关提供服务的平台也好，都需要赶紧的学习起来，要生态链共同来完成，这个是要一起来协作的。对，那我想我们今天的对话也是让大家初步的了解目前养老机器人这个行业发展到一个什么样的程度。其实很多产品已经在推出了，但是事实上呢，养老企业包括这个养老机构啊、养老家庭、老人们，他的服务，他希望得到的服务也是越来越远的。所以这个两头之间的双向奔赴，我在想可能未来蛮长的时间里面应该要持续发生。这样的话可以为现在的老人以及未来的社会上的老人们提供更多的服务。好，谢谢你们来介绍这个行业的情况，谢谢。好，谢谢。